喵友注意啦，你们知道吗？科学研究告诉我们，只要我们猫边喵边呼噜，比如喵，呼噜呼噜呼噜，人类基本都会投降，要饭的成功率几乎100%。想撒娇想陪伴，一招呼噜大法主人就乖乖听话。不过呢，呼噜声可不是只有在撒娇的时候才有，我们猫开心的时候会呼噜，吃得很满足的时候会呼噜，被主人温柔抚摸时更是呼噜个不停，甚至有的猫咪在紧张、害怕甚至生病时也会呼噜，这时候其实是我们在自我安慰，就像人类紧张时会哼歌一样。有的铲屎官还会说，咦，我家猫怎么从来不呼噜？别急，呼噜声有时候特别轻，几乎是低频震动，你只要趁我们心情好，轻轻摸摸我们的脖子，就会感受到那股嗡嗡嗡的小马达震感。嘿嘿，这就是我们的秘密信号啦。所以记住了，呼噜呼噜声不是简单的可爱音效，而是我们猫咪在和你沟通的语言。下一次你听到可别忽视了，那可是我们在说我很开心，或者快来陪我，呼噜呼噜。好啦，今天的呼噜教学就到这里，各位喵友快去练习吧。